今天这么好天气，带你们到鹿儿岛来吃和牛。直卖所要卖的东西真的非常的实惠划算，吃的是吉的这个系列，就是它萨摩里面最高级的等级。我觉得我有机会重新爱上牛肉。我们现在来到了这个是加工厂部分哦，有一种圆梦的感觉。那个这个看起来超好吃的，什么叫做肉林？酒池肉林的肉林就是这个。嗨，大家好，我是 Kevin， 欢迎到火星主厨回去。今天这么好天气，带你们到鹿儿岛来吃和牛。今天我们先来到这个是伊佐直卖所，一个肉品公司农场，他们有农场，有饲养牛啊，有做肉品加工，其中一个体系就是他们的直卖所。直卖所它的特别就是它牛肉是直接就是从牧场到加工，然后直接到这边来的。你看风景这么好，算是一个观光景点的感觉。那我们知道鹿儿岛呢，它最有名的就是和牛。鹿儿岛的和牛里面有一个比较特殊的品牌，就是萨摩牛。这次我们主要介绍的是萨摩牛，我们会从访问农家，然后还有他们的分切厂这些的，我们来介绍。萨摩牛它怎么特别呢？它光是养的人就必须要是他们精选几个得奖的农户才可以养他们的萨摩牛。所以它就是等于是鹿儿岛牛里面最高级的牛肉。那我们现在就进去吧。那这边就摆了非常多的牛肉，对，然后你就可以自己去挑选，来可以看一下。所以这边都还有像这个都是已经配好的各种烧肉组，然后这边还有比较特别的内脏类的，然后牛舌这些的，还有丸肠，然后这边是各种比较单一品项的部位，还有卖烧肉酱这个烧肉必备的位置。然后这边还有卖这种是腌制好的牛肉。还有内脏，就是它已经被腌制好过的，然后各种不同，有些已经先煮过的，然后就是可以直接整个拿去那边，可以直接去烤啊，还直接去做 shop 都可以。生食用的，就是你加这个蛋黄下去，然后拌那个生牛肉直接吃。sukiyaki 用的部位比较碎的，所以在这边呢，你就可以看到各种不同的东西，像什么台湾最爱牛肋条，然后各种不同的烧肉的部位。直卖所要卖的东西真的非常的实惠划算，因为它直接牧场过来的，然后就在这边，后面有分切室可以切，然后切完之后就直接然后这边来贩卖。这个地方在伊佐，它有名的是它的米，要扛一包回家啊。这边还有他们自己牧场牛奶，而且是吃米的，上面有写它是吃米的。那这个就是你可以直接就是点餐，因为它这边就是有像这种牛冻啊、乌龙面啊、和牛的这个是内脏定食。点了之后再去那边买肉来烤，他们这个产业是一贯性的，从饲养啊，然后饲料啊、育种啊这些全部都一起的，然后包括他自己也有餐饮业这样子，所以它可以从头到尾非常的完整的一条龙的一个产业。这边非常贴心的有可乐鸡，烧肉必备可乐鸡，赞，烧肉一定要配可乐。那我们现在来吃涮涮锅。今天我们比较特别，我们吃的是吉的这个系列，就是它萨摩里面最高级的等级。然后我们今天这个吃的是肉，这个也是一样是萨摩牛的吉系列。这个 brisket 就是牛胸，其实可以看到它的肉就是两块油花分布的非常的不同啊。然后这个就是有比较红的肉，然后而且油花比较细一点点。这两个我觉得拿来做涮涮锅是一个蛮适合的一个部位。那我们就把它一起打开看看。那我现在来吃这个是 brisket 牛胸肉，它跟那个牛胸腹肉不一样，牛胸腹肉通常都是那种火锅推片的那个牛五花，那这个是牛胸肉，但是可以很完整的不会碎掉的一块，适合做涮涮锅的肉。好甜哦，很甜哎，这味道非常的甜。这吉系列好像比较好吃哎，怎么办？这超好吃哎，油脂比较多啊，搭配柚子醋的话，它会比较解腻一点点，然后这甜味就很明显。我觉得我有机会重新爱上牛肉。它外面那个脂肪就是会有点脆脆的，脆脆可是不会觉得很硬，不会卡在那边咬不动，蛮赞的。我会给你看好。那我们现在来吃卡塔罗斯，这很考验我们的技术了，会比较容易散开的一块肉。
烫这个的诀窍就是你筷子绝对不能打开任何一下。好起来了，这个漂亮，有拍到吗？那我现在来吃这个肉丝，这个应该是煎布尔。其实我觉得煎布尔做刷不出，我是蛮喜欢的，因为它味道本身就是比较浓厚，然后也比较甜一点，然后也有比较多咬劲，然后又有热眼的风味，又有棉花的风味，所以我蛮喜欢的。只是它就是煮起来容易散散的，所以烫的技术要高一点。我本来以为会有点筋感，我很少吃到入口即化的。毕竟是肩膀嘛，运动会比较多，会觉得会有点筋的感觉，是没有果然是高级货。多少钱？那超好吃的！天啊，你看它这边其实有一点点顺纹，因为毕竟它是一个复杂的肌群，对，所以你没办法每一个都切到是逆纹，这边有点点顺纹，可是它吃起来完全不会觉得说是顺纹的肉，它的那个甜味，我觉得非常非常的明显，就是真的是鲜味跟甜味，然后加一点点这个酸酸的碰子醋，吃起来很棒我刚刚是不是说我没有很想要把它吃完？我把它吃完，不好意思，比我想象中好吃很多。赞的。那我们等一下把这边吃一吃，然后我们接下来还要去别的地方，会带大家去看更多有关鹿儿岛萨摩牛的东西。来，我们来参观一个东西，很特别，就在这个直卖所旁边，这超酷，这应该都是冷冻的啦，我想。然后就各种不同的牛排啊，这些的不同的部位。如果你今天很社恐，你不敢进去买的话，你在这边也可以买。为什么要弄这个啊？是给我这种社恐的人用吗？因为它这个店是有光明时间哦。如果你半夜，你突然凌晨3点，你想要吃烤牛肉，你想要吃个生的牛肉，你就来这边买就可以了。这也不错对，就是像拆盲盒一样啊，这是盲盒？对，是哦，是问号它是盲盒牛排、烧肉还有各种是盲盒，观光客一定很爱。这个有趣我们就可以开盲盒，然后开到10个都是一样，1个都卡路比怎么办？那我们准备下一个地方。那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是肉品的加工厂，活体的牛呢会直接这样子运进来，运到这边进行屠宰，屠宰之后呢，再经过加工分切，变成一块一块的，我们会看到这种原肉。那我们现在就进去工厂，这里是屠宰场和分切厂合并一条龙作业的设施，对于卫生的要求十分严格，所有的车辆一进门都会进行自动消毒。我们现在来到这个是加工厂的部分，我们等一下要去看分切的东西，所以呢，一进到加工厂要非常的干净。所以我们必须要换成这种衣服，然后我等一下还要戴这个套子，然后看不出来我是谁。然后我们一起去加工厂里面看肉。那我们现在经过这个踩过消毒水之后，我们要去看他们把屠体先做冷却的地方。那我们现在可以看到啊，这边屠体这样，它这边是已经冷藏好的，所以它就冷藏24小时之后，在这边然后切开那一刀，第6跟第7根肋骨之间。它切开来之后做分，它从里面这样掉出来，这样子。那我们等一下进去里面看，它是怎么样去做冷却。好开心哦，走在牛肉旁边。然后是屠宰好8完皮，然后已经锯2半。已经锯2半了，我现在在这里降温嘛。这次要卖到台湾上面有写要卖到台湾买走看起来好好吃哦，我去找你。对，而且这盒非常大，你可以看它。对，超大的，这是超大一只所以它内脏都取好了。都取好了，就这个是它的，在它的肾脏旁边的一块脂肪。我看到通常拿这个脂肪来做汉堡牛油，就是用这块脂肪。对，所以那个哈拉米都已经拿掉了。对，哈拉米都已经那希蕾嘞？希蕾还在吗？在这后面。哦，还在。对的。我有一种圆梦的感觉。所以这个是要先让它赶快冷却降温。没错。OK。大概24小时。24小时，要冷却24小时。就今天屠宰之后，明天的话早上才会拿去其他地方去割开评级这样。哦，所以要够冷了之后才会割开来评级。对对。
没有，大概就是这边呐、对对对，这个或这个地方切一刀，这样子。切左边的应该是，因为切的话它只会切，只会切一个，对，切一个就可以了。因为基本上两边的品质都一样。两边的品质都一样。那盖这个章的话的目的是什么？就是多少次的覆盖场检验合格完的土底，所以每一个都会盖2次，大概会知道屠宰率。去掉骨头之后，我们的肉大概是73%。和牛很高哎、很高，因为和牛它的物流对于我们工厂来说是非常好的。这样子。这个就还热热的感觉。是的，刚刚，这个还有温度哎，好温暖。看它的肌肉还在动，那边也还在动。这个他说已经风干24小时了，就是我们刚刚那个刚杀出来的土底要在里面储存24小时。24小时之后呢，它就会，它虽然是冷却啦，对，冷却之后它这个就脂肪就会变得，就表面都会变得干干硬硬的，就会比较硬一点。对，跟刚刚那个软软的，还有温度，还会跳的肌肉不一样。然后这个等一下就是可以拉出来要做分级。对，直接用这个链子，然后链子这样一个一个这样过去。什么叫做肉鳞？酒池肉林的肉鳞就是这个，太扯了，我觉得很厉害欸，好想来这边工作。我不要拍 YouTube 了。不好，我脂肪酸怎么样降至高？大概数值多少？有545的话都算高了。我们不是从市场上买的，我们是直接跟农家购买。所以主要是看这个肉丝的部分。这看起来太好吃了吧？看那个，这个看起来超好吃的。它大腿的空马度，就是它屁股越翘，对，屁股后面那个2块肉，以及包那个附近。还有这里的油花，对，会看这个地方。这个 brisket。对。来分级。可是最重要的还是这一刀。可是这一刀的话是看肉丝还是看这个？可这一块就是小瑞那个巴拉的地方，丘卡鲁比的地方。我会看一下。这看起来超好吃的这一块，好饿哦。现在它那个大腿骨那边开了一个洞啊，骨头有露出来的那个地方，就是为了让它冷却比较快，因为那边肉比较厚，所以要先开一刀，让它冷却比较快一点，免得那个肉的冷却速度不够快，然后可能会比较容易腐败，这样子肉质会变。在这边做完分级之后呢，这些肉就会进到分切室里面去做分切，先做大部分切啊，然后把它分成一块一块可以贩售的部位。好，那我们一起去看分切室。那我们现在要去分切室，卫生安全做得非常的认真。进来吧。首先要把这灰尘给吸一下。它这个有一个不要碰到的那个计时器，然后就要开始计时，要粘自己要粘30秒，好像猫哦。再度换洗。这边有一个洗手钟，洗手是洗1分钟。好，所以我要先靠近。那我们大概到了30秒的时候，我们再洗一次，再重新。30秒再洗第2次。对，因为我们公司有品质监管，他说洗2次的细菌会掉得更多，所以我们再洗2次。那最后我们再来酒精消毒。现在这个是要吹风的。现在可以了。好，走。那这位先生是我们工厂的负责人，上田さん。よろしくお願いします。そうです。那刚刚我们看的地方就是这个门这个，我们就会把这个土底用这个链吊进来。所以这个就是一进来，然后他们就这样子去切它。对，因为这个很重，他们就是直接通过重力来电力就直接这样拉开，然后就分这边就是腿的地方。对，这边是腿，这边是巴拉 brisket 都是在这个部分。其实你们修的蛮干净的，油没有流很少。因为这个我们也是根据客人的需求来修的。有些客人他需要便宜一些，但我们油可能留多一些这样子。
因为我们印象中日本和牛来到台湾都没有修到像这个这么干净，这个已经跟奥河一样了，对不对？哦，是的，所以这样会比较贵，对不对？对。那这边脱完的骨头就会做成这样子，非常大只。哦，骨头就直接在这边。对，那这些我们就会卖去那种拉面店去做一个那个牛骨汤。那现在他就是在切 momo， 对，这个是 rump top rump， 让对。那像这个都是指大的脂肪就拿掉了。不，这个是在牛肾脏旁边的脂肪，这个脂肪它的熔点比一般的牛油高，所以大家都喜欢用它来做牛油汉堡。就算煎过之后会有点咬劲这样。对，就是比较 QQ 的。你吃的时候它会有那种爆汁出来的感觉。所以这个也是要拿来卖的耶。对，这个是专门是拿来卖的。这个拿起来了。然后就这个人好忙哦。脱骨的是最累，对，因为他们是要很大力气，所以每一个员工中午休息的时候都是满身大汗这样。然后这边锯，把它锯开来。对，锯开。这边是巴拉，这个巴拉，对，这个是肋眼的部分。你们工厂的刀都是找谁？是自己磨吗？还是送磨？自己磨。自己磨自己的刀。对，一个人一把刀这样自己。对。他们剔骨的是用小刀，有些是用长刀。对，用牛刀或是死鸡 TT。那他现在是在做 chop 肉还有 short ribs 三角腹肉的一个脱骨。这个骨头其实就是人的这个脊椎的这个地方，对，脖子、颈椎，把一根一根拿下来。所以，因为这个牛骨髓在日本是属于危险部位，所以我们在日本是只要有骨髓的，我们是需要销毁的。这边也是把它的骨髓已经给都已经抽掉了，抽了出来。这个都要抽掉，因为 BSE 的关系，对。一整条菲力，那个这边算是肋眼。那我们肋眼是从1、2、3、4、5这里切。那前面是那个卡塔洛斯，对，然后这个是里布洛斯，对，里布洛斯，然后沙洛因，这边是那个沙洛，对，沙洛因，沙朗。这个是过冷水了，对，这里面是热水，这边是热水，这个是热水。何度ですか？79度。那为什么他要包这个不包？因为比较小啊，小的容易走丢啊，小的会放在这里面。这个过热水的话，目的是为了让这个膜可以贴紧这个肉，所以让它会缩紧，这肉像热缩膜这样子。过之前的话大概这样子，它过热水之后它就会缩起来，就变这样子，然后再用冷水去冷却它。对，冷却出来就一只好吃。是的，你们西冷通常都开那么大，感觉好像很多都这样子。这个也是看客人的需求，客人需求，他可能这个客人他就不需要嘛。就是这样子，大一条。是不是会有不同的国家，他们希望的分切都会不一样？海外、まず国内に関しては、先ほどお伝えしたように小さくなってきている。で、海外に関してはまだ大きい、まだ始めたばっかり。やっぱり小さくなればなるほど、この工場のコストっていうのがかかってくるので、少しずつ高くなっている。難しいではなくて、やっぱり国内でもやっぱりスペックがね、難しいのはいっぱいあるし。ただやっぱ上地区グループとしては、やっぱお客様が望む企画、求める企画っていうのをいかに追求してお届けできるかっていうのを日々努力していると、難しいっていうよりも、ここにお客様に喜んでもらえる商品を届ける。像这个就是比较细的分切，对不对？このお肉は枝子を見たかな。枝肉、ごめんちょっと枝肉の表面についてるお肉、空気に触れて乾燥している。手を加えて少しでも高くお客様に入っていただけるように加えている。所以这个通常会拿去做什么？ハンバーグだとか、お肉焼肉屋さんのランチメニュー、溶けにくいってあるんで、火に。なのでハンバーグとかに一緒に油として入れてあげれば、最終のぶどまり、調整後のぶどまりが良くなるって言われて、ハンバーグに入れたり、あとは和牛脂として輸入
牛とかあと国産牛に和牛の油をこうフライパンで炒めてあげて、お肉を焼くことで和牛脂の風味をこう感じられるとか。我想问一个问题哈，它要怎么让这个白色的砧板都维持这么白？洗剤で泡の洗剤、洗剤するんですけど、それで半年に1回研磨を啊，大丈夫。研磨して、やっぱりどうしても包丁の傷が入るんで、そこをやっぱ平らにしてる。这个加工厂一天可以处理多少头牛？ 35個。牛的大小只他们会那个分切起来会觉得有差吗？大きさというよりも、お届け先によって変わってくる。なので大きければ力は使うんですけど、この今求められているのはスペックが細かくなればなるほどテクニックが必要になってくる。この業界に関してはまずやっぱり人手不足っていうところがやっぱり今国内での大きな課題問題になっている状況ですので、工場の在り方としてはやはり人手不足を解消するためにもいかに技術をつけて形をつけて大きなお肉を小さくしていく。客人是不是越来越期望他们可以做到，就是修清到更细的部位来，就是做一些比较细的分解，然后修清的更多这样子。はい。やっぱり、お客様の方も人がいない、であと技術が継承されてないということがありますので、工場で今まで20キロ10キロのお肉の塊だったものが今は1キロ500グラムっていう形になっていっている状況です。やっぱり人手不足とやっぱ働き方改革っていうのがやっぱり一番の大きな直面になってて、やっぱりこの休める環境っていうのを提供できるっていうところで、やっぱ安定したやっぱ現場工場稼働っていうところが今課題として今機会を満たしている。特にこういう女性がやっぱ子供を育てながら働ける環境を作る。でもやっぱいつでもお子さんが体調不良をしたのに休んだのに大丈夫なような体制作り。すごい大変ですね。これではい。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那我们今天有参观了加工厂跟一个直卖所。加工厂的确它非常的不容易，那要生产出这么好吃的牛肉，它必须要经过很多的工序啊，所以我觉得非常的厉害。如果你看我吃也觉得很流口水，很想要吃的话呢，其实你也可以参加这个抽奖活动。他们现在有办一个抽奖活动呢，就有落岛机票，然后也有可以到我们的台湾的餐厅呢去吃我们萨摩牛，因为台湾有很多的餐厅也有供应萨摩牛，大家都可以直接去现场去吃。那抽奖活动的链接就在底下资讯栏啊，欢迎大家去参加抽奖。那如果抽不到也没关系，因为台湾很多地方有卖，大家都可以吃到。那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的话呢，请帮忙订阅、分享、按赞、抖内，然后加入我们频道会员。好，有任何问题呢，可以加入我们的赖社群，里面有很多厉害的人可以跟你分享更多哪边有好吃牛肉的地方。好，就这样子，我们下次见，拜拜。下一集我们要去吃好吃的和牛烧肉，并且和饲养萨摩牛的畜牧达人上村一郎先生一起聊聊要养出这么好吃的萨摩牛到底有什么秘诀。好吃，怎么会这么好吃？